数，对不对？比如说，来问你一个问题，你觉得根号七？什么？根号什么？你会怎么跟我讲什么数叫做根号七？某个东西是某个东西的根号。等一下，再讲一次。你几乎讲对了，但是再讲一次。开始。来来来，现在你们用写的，用写的，什么叫做根号七？报告。你怎么告诉我根号七？老师，你说我快点。你要快点。好，你写看看。来，我现在问你是根号七到底是多少？不是，什么是根号七？来，什么是根号七？写给我。来，写。老师啊。哎，先不要讲哦。我自己过来。Anyway， 你写，你写。就是你可以再写完整一点，我发现好像没有写完整，就是我记得我那时候写过第一部分、第二部分、第三部分，然后你好像没有很完整的在写到，我说因为他会得到他，对不对？那得到他之后，我不是有猜吗？一直猜后面的后光里面有多少？如果我有猜，那个猜的动作你会把它写出来，好。来，请你写一下，什么是根号七？我使用未知数的符号吗？来，第六篇，十四哦。来，什么是根号七？根号七就是，要求你我同意哦。不用，就接下去写就可以了。反正给我一个机会。什么是根号七？根号七就是，你会怎么写？好了，开始了。什么是根号七？报告，对吧？啊，你看。什么是根号七？我想要口口吹。来，讲话口口。谢谢。根号七。你写吧，什么是根号七？什么是根号七？马上写完，马上写完。没错，高分出题了，我刚写了七哦。什么是根号七？根号容易错过了。写一下，辛苦你了。写一下什么是根号七？来，什么是根号七？老师啊，我写好了。老师啊，写好了。根号七，你就写根号七，这样没有回答我的问题啊。老师啊，我写好了。X 三 X 可以根号七。是这样吗？是这样吗？就一样的，如果编程是根号七的话，只有两个人写出来，一个人就是雅琪，一个就是谢我利亚，钟钟，只有钟贤跟雅琪写出来。你要到下一功能，什么是根号七？没有啊，而且啊，还有你，还有元宝，三个，三个，开始挂掉。什么是根号七？哎，什么是根号七？你就写这样，你就写这样吗？什么是根号七？这样吗？这样有回答什么是根号七吗？没有。没有。哎，记得我们是怎么讲根号七的吗？我们上次讨论的是，我们上次讨论是根号二十四嘛，对不对？哦，根号二十四。我们是怎么？对，我们是怎么讨论出根号二十四的？是尝试。我们是怎么讨论出根号二十四的？括号乘以。对，括号乘以括号乘以二十四。二十四，结果我发现我找不到一个最适合的答案来填这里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我们没办法之下，只好创造了一个新的符号，了解吗？那这个新的符号呢，当然跟它有关系啦，对不对？嗯、这个符号就叫什么？根号二十四。所以什么叫做根号二十四？什么叫做根号二十四？根号二十四乘以根号二十四会等于二十四的那一个数，就叫做根号二十四。好好的写好，来，我讲你用写的。那我们现在怎么讲根号？什么叫做根号七呢？什么叫做根号七呢？根号七这个数字到底有多大？根号七这个数字有多大？就是当根号七这个数字连乘两次之后会出现多少？七。对，懂吗？来，好好的把它写好。这一个是表示根号七有多大最准确、最精确的表达方法。什么叫根号七？转播上。对。什么叫做根号七呢？当这一个数字连乘两次之后可以得到七，很重要。这样子的数就叫做根号七。我根本不知道你是多少，根号七是多少，我真的不知道你是多少。可是呢，可是我知道当你连续乘
乘两次这个之后呢，哎，就会出现七这样。因为当初我们是怎么讲出根号二十四的呢？就是透过什么呢？二十四，我找不到两个一样的数乘起来会变二十四啊，所以我只好怎么办？创造一个新的根号，说好，那你这个数字我就叫你叫做根号二十四好了。所以什么叫做根号七？根号七乘根号七等于七的那一个数字，面积是它的另外一个应用，面积是它的一个应用，就是说。你讲到面积，我现在讲的只是数字，我现在没有把它当面积看，我现在没有把它当面积看。那你刚刚讲的是把它拿来用的时候，你把它拿来用的时候，如果刚好呢有一个正方形，刚好呢有一个正方形，哎，这一条的长度它说是根号七，啊，因为它是一个正方形，所以这一条的长度是根号七，这一条长度也是根号七，那这一块的面积我会怎么算它呢？会根号七乘根号七，哎，那根号七乘根号七不就是那一个可以把它乘起来变七的那一个数吗？所以我们就说这一块正方形面积会等于多少？这是它的一个应用，而不是用面积来解释根号七哦。了解吗？来，把这个图画一下，把这个图画一下。好，那你换新的页，换新的页，好不好？这里没位置。很重要啊，好。老师，讲话要写到吧？拍写我写的不好，我是箭头画过去。我是画箭头过去，它反而在旁边特别。中间那块面积是因为，如果啦，这个正方形的边长括号二七根号七啊，它那这边面积的刚好是七啊那样。这个是我们学了根号数之后拿来应用的一个东西。这是其中一个应用，而不是根号七是这么来的，要小心哦。好，接下来，考考你，多少？一样，我希望框框，我希望框框里面的东西呢，我希望框框的里面的东西呢，可以一模一样。那一样，我们写二十四就好了。来，等一下，你觉得这个框框可以填什么？除了根号二十四还可以填什么？怎么？你试看看。二十四跟十一啊，一定要一样。一定要一样。二十四跟。哎，等一下，你想哦，这两个一定要一样。哎，这两个要由哪一个来得到？是。由这个来得到，对不对？由这个来得到，对不对？这个来得到，你猜四点九是很好，上次我们有估计过，对不对？哎，你记忆力很好。这个估计是四点九，可是它是真的四点九吗？不是，对不对？四点八嘛，对不对？可是我不能说它是四点八，因为它是估计嘛，对不对？它是四点八。如果对四点八到四点九，我不太确定是这两个。四点八到四点九之间呢？对了，好。好。那我知道这个框框小于这个小于，那我顶多也只能知道说，框框等于四点八，那四点八一呢，还是二呢，还是三呢，还是四呢？我上次有算到它是四点八八，还记得吗？八八还八九？八八八吧。是到底是八八是八九？八九。八。八九吧。那不是有三来省吗？因为四点八八要不到二十四呢。4.89已经超过24了，所以它会夹在，它会夹在4.89跟4.88之间，这样对不对？对了啊，可以夹在里面，可以夹在里面，所以这个框框会等于多少？4.88后面我就不知道。哎，不管我写这个还是写这个，都只是在想干嘛呢？都只是在那个越来越逼近那个框框等于多少，对不对？那我现在想要尝试的不是这样。来，你们有这个能力非常好，这个能力是很厉害的能力，就是一个很厉害的能力。那这个厉害的能力，我等一下再来考考你。哎，应该先来考考你们，让你们自己动脑筋考考你。来，现在请你帮我估计一下，哎，我们上次花了一节课估计出根号二十四是4.88，后面就不知道了，对不对？估算到这里了，对不对？我们算到这里。现在我请你们帮一个忙，根号七，帮我估计一下，
来算一下，很好吃，估计一下，估计到小猪第一位，估计一下，你一定要估计到小猪第一位之前，你是应该先估计到几只位，老师那个根号七会等于多少？估计我现在要估计，我现在要知道它等于多少？那什么叫根号七呢？我知道根号七有多大呢？我知道根号七乘根号七就会是七。可是我现在真的想要了解一下根号七有多大，我们就要开始来猜测。我们开始来猜测根号七大有多大。
写完整的写完。接下来换你们喽，来，你模仿这个写法，请你们自己去算根号时。虽然很
很遥远，虽然很遥远，可是我把它加速了。三点一，等待他们过。对，来，三三得九，四四十六，所以九十啊，十比九大，十比十六。你来来来，你注意听哦，不太懂的你注意听哦，哈，注意听哦。根号石，我现在就是想要知道根号石有多大，我想要知道根号石有多大。我想要知道它有多大，那它有多大，我要透过这个来看，对不对？啊，我要透过这个来看，我就开始猜啊，猜猜看。结果我猜三三得九，哎，这个是一个很好的猜测哦，因为你猜得很准，很接近呢、啊，很接近，很准，可是还是不是它啊，对不对？那三三得九很准，那三三得九的下一个是谁呢？下一个我就会猜谁？四四十六，哎，四十六跟三三得九，哎，一个太小，一个怎么样？太大。还记不记得那一天我们在玩猜数的游戏？对，猜大猜小，太大太小，就会把它数越来越把它怎样夹起来，就会把它夹起来，对不对？对，就会把它夹起来。所以猜三太小，猜四太大，什么意思？代表这个不知道的数字在中间，对，会比三大。比四还要怎样的？还要小。来，先把这个完整的写好。我刚刚写火鼠做的事情就是三三得九，四四十六进的时候爱下。那这个现在是什么？那那有啊，三三三三得九，三除以谁？因为这根号十，来，根号十有多大？根号十乘根号十等于十嘛？根号十乘根号十，我猜三，啊，结果我猜太小了，因为三三得九除谁？出生代表更闹死，比他还要大。结果我们再差大一点的，四四十六，哇，修花。那一个太小，一个太大，太好了。那我就把更闹死夹起来了，这样。再往下猜。再往下。金奖吗？再往下猜。啊？金奖吗？你给我一次。不是我。根号十乘根号十等于十的呀，不知道根号十多少，这个不是等号，哈，这个没有跟他等，这个是自己，根号十乘根号十等于十的，那根号十有多大呢？不知道，是我开始猜的，猜三，猜三，三三得九多少了？我没有，所以那个不知道的数字就比三大，对，所以。我想知道根号是，我想知道。那根号是它有多大呢？它等于什么？它两乘它不是多少？三乘三是多少？所以根号是三乘三，然后三猜的太小了，那我们再猜大一点，四三百五十四，四十多少？猜十六，结果呢？太大了，对。那这一整套来翻过来这边再写字，自己写一遍就好。是啊，出来了。你很厉害哦。嗯。啊，但是那个要写出来，我们可以直接拿它来写，你也可以，不用自己算。你现在概括，你写的非常好，真的完全写对。被吓傻。我们都没有。好。咱已经甲你刚才同我咧讲啥？啊，起码咱要继续猜，因为我已经知道零号是在三跟四之间嘛。我想要再猜准一点，所以是在猜在小数点以外，所以你就要开始猜，你要猜三点多少？三点八。三点八，那你猜看看三点八对不对啊？来，我们来往下猜哦。那个我来，我那个我讲一下博主刚刚怎么猜的过程给你们看。三点。他第一个步骤先猜谁？你先不要讲。来，同学，你们先注意听我这边。对，他先猜谁？3.5。哎，我好准。先猜3.5，来，我们来查表就好，先不用要求你算。来，借我一下。好，好，谢谢立人社。来，五号六表，好，太好了。一二二五，哎，这什么意思啊？我们现在想要猜的是什么？我们现在想要猜的是，我把它写好一点呢。3.5×3.5是12.2。为什么？是我不懂啊？为什么？对呀、啊，来，等一下。但是我要的是这两个乘起来要等于十，对不对？结果它超过了没？超过。超过是什么意思？代表我猜的，我猜。
这个数字比我想要得到的这个数字还要怎样大。来，注意听这里，注意听这里。结果这个数字猜太大了，对不对？太大怎么办？要降小，对不对？降小，来下一个，你会猜多少？3.4。好，3.4。那3.4乘3.4是多少呢？帮我查表一下。1156。来，同学注意听哦，第一排的两位看这里，你们三个没有听哦。来，接下来因为三点五猜太大了，就是我们在猜数字啊，哈、哦，我们在猜数字，3.5太大了，就我猜3.4也怎么样？太大了。好，所以我3.5会改成多少？3.1。这边我会写多少？3.6。我会写3.4，因为越来越靠近它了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接下来会猜谁？3.2、3.3。哎呀，3.4还是太大，因为我要的是十嘛，对不对？3.2啊。3.1，你想猜3.1，你想猜3.2，我慢慢猜，是慢慢猜，没有关系，有的是时间，有的是时间，哎、欸，科奇波西干嘞，阿哥你骂我西干，你好，我知道他的意思，他的意思说，反正我就是从3.5、3.4、3.3、3.2、3.1，妈那什么，哎、欸，我拿笔哦，来，小蛋你要来点来哦。来好，小蛋要点来哦，点来哦。他刚刚来，来，我学他哦，来注意看，我学他哦。他第一个不是猜3.5吗？结果这个数字太大。下一个我会猜的，我会学他，我学他。可是我不是猜3.4哦。他刚刚在猜3.5的时候，是不是直接切半？对。那我要直接切半。3.1。3.2。3.5太大。3.1。3.1到3.5之间，我就改下3.4了。3.1啊。跳关，猜大概中间一点。3.3或3.2。你要打3.2、3.5。我支持3.2。3.5太大，来注意听哦。3.5太大，啊，3.5之前不是还有3.1、3.2、3.3、3.4吗？对不对？有这四个，啊，这四个我就选一，用他的方法猜中间。先猜中间，那先猜中间，3.1、3.2、3.3、3.4。我们会想猜哪个？猜这个还是猜这个？3.1。3.2。我希望把它加起来，对不对？我希望把它加起来，所以我觉得我会猜3.3，会猜3.3，会猜3.1，会猜3.1。猜3.1也没有什么不好，但是如果我们以它的二分法，3.1也没有什么错哈。以它的二分法，我会猜3.2。来帮我一下，3.2乘3.2多少？10.24。哎，你会发现更靠近了。哎，可是它还是怎么样？太大，哎，太大的话还是要摆哪边？所以就它就被夹在里面，不是用3.4去夹了，用谁来夹？用3.2来夹。另外一边就一定3.1吗？就一定吗？一定。那是因为你刚刚算出来。来，接下来我们算一下3.1，看看3.1乘3.1多少？9.61。哎，9.61太小，对不对？太小。哎，所以3.1来猜测10太小了。3.1来猜测根号10太小了。所以3.1比根号10还小。这样子我就把根号10夹在哪里？夹在3.1跟3.2中间。所以我这样就可以说，根号10等于3.1，后面不知道。你看，可以吗？这个会说疑问。打了行。有没有哪里听不懂？哎，这往上。有没有哪里不懂？牙唇有没有哪里不懂？它叫牙齿。雅琪有没有哪里听不懂？啊，有没有哪里听不懂？你爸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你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肚子饿。肚子。我在想着要去便利商店抽烟。肚子好饿。来，你知道我的位置吗？我在比江永在对面。好，江永老师的对面有一包糖果，你把它拿过来。我会。我妈的。我得你。他去拿就好了。老师是每个人都有吗？真的，身上帽子哎。老师每个人都有吗？每一点都有。啊，老师你好好。现在你好好。来，老师也有糖果。老师也有糖果。哎。老师要选什么？告诉大家哦。好，没问题。好啊。接下来，来大家来，接下来我要请人挑战。来，陈波准备做好几样。你好。
几号？几号？几号？班上座号。几号？七号上过。雅琪，你的座号几号？24。24号，3号。来，我们来算3号。跟号三排。现在每一个同学有算出来的，有加糖果。啊，我会举手。快点算啊！现在同学今天算出2、24、24、24跟号三等于多少？来，你可以查表，你可以一起看，没有关系，你可以查表。我没有要你们自己算，你只要查表就好，了解吗？慢慢去猜。根号三，我要算出根号三的，算到小数第一位，就是算到这样，像根号什么算到这里，我知道根号什的小数第一位是一，这样，大家了解吗？三除六点七，老师也太多了，后悔。三号有什么？先别多啊。来，没错，非常好，你已经有一个好的开始。好的开始就有一个坏的结束。你糖果要多少？老师啊，我要捏吗？老师啊，我表背起来很好，对不对？他顺便把它背起来，在用的过程当中，老师啊，背好了哟，好棒。老师啊，加捏吗？预告厉害呀！老师啊，加捏，好快买，好快买，1.7。老师啊，加捏吗？那个博主真的很棒。我们快买，我们去报嘞。这会有吗？啊，我下载。对，来看有没有人有剪刀，还是我要剪刀，剪刀，剪刀是文具品，根据黑板的，只有谁超过？是。
字啊，只有二的是超过，其他的都比他小，对不对？但是这一个写法是对的，可是这个写法有没有把根号三真的夹紧？没有，夹的不够紧，所以我怎么让它更紧呢？要小数第一位，就应该这边小数第一位，这边小数第一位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要把它夹得更紧的话，来，请问一下，我要把它夹得更紧的话，接下来我要算多少？1.8，我会来算1.8，因为1.7还是太小了，对不对？3.2，所以我们就会来算1.8乘以1.8，就剩下多少？3.2是怎么了？加速。对，超过了，超过了，所以我这边就不用写二了，我可以写多少？1.8，可以写1.8，我就可以被根号三就被紧紧的被1.7跟1.8夹紧了，被夹紧了，所以我就会说。根号七等于多少吧？根号三等于多少？1.7，后面不知道。对，后面真的不知道，我不晓得后面是多少。哎，我问你一个问题哦，我问你一个问题，我这一题能不能做42位？到小数第一位。可以。可以。我可不可以？来，题目如果说，请你算到小数第一位，不像你算到这边算完了。可以啊。可以。题目说算到小数第一位哦。这样就要做成 DO 位，你这样子算完了吗？要看 DO 位，对，要看 DO 位。哎，他要看后面这一位是在高位，要再算一次，还要再……哎，等等等等，我现在只不过想要45度而已呢。再算一次。再算一次的话，你会选哪一个数来算？1.75。等一下，慢慢来，再一次，再一次哦。我现在只不过要45度到小数第一位，对。那我要45度到这里的关键是这个数字有多大，对不对？什么时候会进位？5、6、7、8、9进位，对不对？什么时候会舍掉？4、3、2、1。我问你一个问题哦。我上几了？不要吧。1.12。那你是因为刚刚所以来，如果来注意听哦。所以你觉得？谢谢你哦，你好体贴哦。谁没拿到？抱歉，抱歉，抱歉。我准备讲了。开始。难道红要不要进来漏掉你？应该要再补一个，因为进来把你漏掉。来，来那个，来注意听哦。来，1.7多。如果要45度的话，我是要看这个嘛哈。5、6、7、8进，4、3、2、1舍。那我问你哦，你觉得你应该要算1.7多少？八就解决掉了，1.78，1.75就可以了，1.79，你觉得你要算哪一个数，你就可以确定它舍掉还是进位。1.75是进位，1.74是进位，1.75。请问你一下，你会算1.7几来决定？你只要算一个就可以了，来，等一下，你只要算一个就可以了，就可以确定。来，同学，只剩一分钟。来，那个，因为这个没办法查表，来，计算机拿出来，手机，没有，你要手机。来，66，来，我跟你们讲，来，直接自己，你会按吗？你会按吗？来。来，请你帮我算1.75乘以1.75。我先问你们一个问题，来，我先问你们，来，先注意听，先注意听我讲就好。如果这个算出来的答案，注意听哦，来，先注意听我这里。来，那个手机我看不用了，先看这里。来，我先跟你们讨论就好了。如果这两个乘起来比这两个乘起来，如果比谁啊？我在问什么？这两个乘起来如果比3还要大。代表什么意思？代表它大于。等一下，再一次哦。如果你这个算出来，如果你这个算出来比3还要大，等于3小于它。那代表根号三会怎么讲？小于。等三小。这个算出来答案比这个算出来答案比三还要大，代表这边会小于多少？1.75。这边还是谁？1.7。请问一下，我现在能不能判断根号三？来，根号三等于一。好，好好的，谢老师，过来给我。
干啦，变成蛋糕啊。哦。哎，蛋糕。等一下。爸爸呗。哦，等一下，快点跳。好啊，好啊，我知道。